汉语二第10课要放假了。课文一共3段，每段读2次。终于要放假了，你决定去什么地方了吗？关于这个问题嘛，我还没想好。我可能去看看黄河，也可能找个安静的小城市，爬爬山，坐坐船，听听鸟叫的声音，骑骑马什么的。你呢？终于要放假了，你决定去什么地方了吗？关于这个问题嘛，我还没想好。我可能去看看黄河，也可能找个安静的小城市，爬爬山，坐坐船，听听鸟叫的声音，骑骑马什么的。你呢？过去我一直很想去中国的北方。这次放7天假，我打算去看看。你一个人去那么远的地方，不害怕吗？我有朋友在那儿，我把航班起飞和降落的时间告诉他，他到时候来接我。如果下了飞机没看见他呢？我会讲普通话，坐辆出租车去宾馆就好了啊。过去我一直很想去中国的北方，这次放7天假，我打算去看看。你一个人去那么远的地方，不害怕吗？我有朋友在那儿，我把航班起飞和降落的时间告诉他，他到时候来接我。如果下了飞机没看见他呢？我会讲普通话，坐辆出租车去宾馆就好了啊。也是，听说北方这个季节很美，你别忘了把照相机带上，多照几张照片回来给我看看。你也拿上护照，准备好行李箱，跟我一起去看世界吧。下次我们有机会一起去吧，你一个人多注意。也是，听说北方这个季节很美，你别忘了把照相机带上，多照几张照片回来给我看看。你也拿上护照，准备好行李箱，跟我一起去看世界吧。下次我们有机会一起去吧，你一个人多注意。